为什么一个卡通形象可以值几百亿美元？为什么越来越多公司在拼命打造 IP？ 甚至很多企业已经发现一件事儿，产品其实只是 IP 的载体。很多人以为 IP 只是娱乐行业的事情，但如果你仔细观察今天的商业世界，会发现一个越来越明显的趋势。未来最值钱的资产可能不是工厂，不是技术，而是 IP。 这一期商业暗线，我们就来聊聊为什么 IP 正在变得越来越值钱。一、工业时代的核心资产。如果把时间往前推100年，商业世界最重要的资产是什么？答案其实很简单，工厂。谁拥有生产能力，谁就能赚钱。钢铁厂、汽车厂、纺织厂，这些才是那个时代真正的财富来源。所以那个时代最强的公司往往都是制造业巨头，因为生产能力本身就是稀缺资源。在那个时代，商业竞争的核心其实是谁能造出更多更便宜的产品，只要生产效率更高，企业就能占据优势。二、互联网时代改变了结构。互联网出现之后，商业结构开始发生变化，生产不再是最难的事情，分发变成了新的核心，比如电商平台、社交平台、搜索引擎。这些公司本质上都在做一件事，控制流量入口。谁掌握流量，谁就掌握商业机会。一个产品如果没有流量，即使再好，也很难卖出去。所以互联网时代最重要的资产变成了流量。也正是在这个阶段，很多互联网平台公司迅速崛起。他们本身并不生产产品，但他们控制着用户，控制用户就等于控制商业机会。三、AI 时代的变化。而现在我们可能正在进入第3个阶段， AI 正在让生产成本进一步下降。写文章、画图、做视频，甚至写代码，很多事情 AI 几秒钟就能完成。以前需要团队完成的工作，现在一个人加 AI 就可以完成。当生产能力接近无限的时候，真正稀缺的资源就只剩下一样东西，注意力。人类每天能够消费的内容是有限的，所以未来商业竞争的核心很可能就是谁能占据用户注意力，而能够长期占据用户注意力的东西就是 IP。 换句话说，当生产不再稀缺时，被记住就变成了最稀缺的资源。4. 什么是 IP？ 很多人理解 IP 以为就是电影角色或者动漫人物，但从商业角度来说， IP 其实只有一个本质，被长期记住的符号。可能是一个角色，也可能是一个品牌，甚至可能是一个人。只要用户看到这个符号，就会立刻联想到某种价值、某种情绪、某种内容，那它就是 IP。IP 其实是一种非常特殊的商业资产，它存在于用户的心智中，而不是存在于工厂或者仓库里。也正因为如此，一旦 IP 形成，它就很难被替代，因为竞争对手可以复制产品，但很难复制用户的记忆。5. IP 的商业威力。如果你看全球最成功的公司，会发现很多企业的核心资产其实都是 IP。 比如迪士尼。迪士尼真正的核心资产不是电影，而是它的角色 IP。 米老鼠、冰雪奇缘、漫威超级英雄，这些 IP 可以同时赚钱。电影主题乐园、玩具游戏、服装授权商品。一部电影可能只火几年，但一个 IP 可以赚钱几十年。再比如宝可梦，宝可梦最初只是一个游戏，但后来变成动画、卡牌、手游、玩具周边。如今宝可梦已经成为全球最赚钱的 IP 之一。还有漫威，漫威在被收购之前其实只是一家漫画公司，但当这些角色被电影工业放大之后，钢铁侠、美国队长、蜘蛛侠全部变成了全球级 IP。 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公司越来越重视 IP， 因为 IP 一旦成功，商业价值会被不断放大。6. IP 的商业模型。 IP 之所以值钱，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它可以被反复变现。一个普通产品一般只卖一次，但 IP 可以不断被开发。比如一个成功 IP 可以做电影、游戏、动画、周边商品、联名产品、主题活动、广告合作。
同一个 IP 可以被不同产业不断使用，所以很多公司在获得 IP 之后，并不会只做一个产品，而是不断扩展 IP 的应用场景。他们其实不是在做单一产品，而是在延长 IP 的商业生命周期。7. 内容爆炸时代。互联网让内容生产变得非常容易，每天都有海量内容被生产出来，视频、文章、图片、直播。在这种情况下，用户真正能记住的东西其实非常少，所以商业世界出现一个新的竞争，认知竞争。谁能进入用户心智，谁就能获得长期价值，而 IP 就是进入用户心智最有效的方式。很多品牌其实早就意识到这一点，所以他们不只是卖产品，而是在打造品牌 IP， 因为只有进入用户心智，商业价值才能长期存在。8. IP 经济正在发生。如果你观察今天的互联网，会发现 IP 化正在到处发生。第一种是博主 IP 化，很多自媒体其实本质上就是 IP， 用户关注的不是某一条内容，而是这个人，所以很多创作者真正做的事情其实是打造个人 IP。 第二种是虚拟角色 IP， 虚拟主播、虚拟偶像、AI 角色，这些数字人物本质上也是 IP， 未来甚至可能出现完全由 AI 运营的虚拟 IP。 第三种是创始人 IP， 很多公司本身就是由创始人的个人 IP 驱动，当创始人的影响力足够大时，企业本身也会获得更多关注。这说明商业世界已经开始出现一种新的结构， IP 在前，产品在后。9. 为什么平台都在抢 IP？ 如果你观察今天的内容平台，会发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很多平台都在疯狂抢 IP。 为什么？因为平台本身只是分发渠道，真正能够长期吸引用户的是内容和 IP。 例如很多流媒体平台会花大量资金购买热门 IP， 因为一个成功的 IP 可以持续吸引用户观看。同样的事情也发生在游戏行业，很多游戏公司都会购买知名 IP 改编游戏，因为玩家已经对这些角色产生了情感连结。再比如短视频平台，很多平台都会重点扶持有个人 IP 的创作者，因为用户并不是只看某一条内容，而是会持续关注一个人。这背后的逻辑其实很简单，平台提供的是渠道，而 IP 提供的是用户，谁拥有 IP， 谁就拥有长期的流量来源。10. AI 时代的 IP 战争。如果说互联网时代的竞争是流量竞争，那么 AI 时代的竞争很可能会进一步升级，因为 AI 正在让内容生产变得极度容易。过去制作一部动画、一款游戏，甚至一段视频都需要团队和时间，但现在越来越多内容可以由 AI 快速生成。这意味着一个重要变化，内容会越来越多，但真正被记住的东西不会变多。当内容供给不断增加时，商业竞争就会从生产内容转向建立认知，而 IP 正是建立认知最有效的方式。所以未来很多行业的竞争很可能都会围绕一个核心展开，谁能创造出更强的 IP， 谁就更容易获得用户流量和长期商业价值。换句话说，商业竞争的重心正在发生变化。过去很多人认为商业竞争的核心是产品竞争，谁的产品更好，谁就能赢。但在今天的商业世界，这个逻辑正在发生变化。产品可以被复制，技术可以被追赶，但用户心智很难被复制。因此，未来商业竞争很可能会从产品战争升级为 IP 战争。本期商业暗线：工业时代最重要的资产是工厂，互联网时代最重要的资产是流量，而在 AI 时代，最重要的资产很可能只剩下一个 IP。 因为当生产变得无限的时候，真正稀缺的就只有人类的注意力。产品可以被复制，技术可以被追赶，但真正难以复制的是用户心智，而 IP 就是进入用户心智的钥匙。那么问题来了，在你看来，未来最有可能成为超级 IP 的会是什么？是公司品牌？是创始人个人？还是虚拟角色和 AI 人物？也许未来10年最值钱的资产就诞生在这些答案之中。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OK，
如果你对这种经济观察、商业逻辑、科技趋势和互联网经济感兴趣，欢迎订阅商业暗线这个频道。我们下一期见。